其他国际消息，德国一项最新民调显示，德国环保主义政党绿党成为德国最受支持的党派，其支持率首次超过传统政党联盟党和社民党。正在瑞士进行工作访问的美国国务卿蓬佩奥二号说，美国愿意和伊朗进行不预设条件的会谈，但称美国对伊朗保持压力的措施不会松动。美国谷歌公司网络服务二号出现大面积异常，大量用户反映谷歌邮件、谷歌云以及 YouTube 月后集粉等应用软件系统速度缓慢，甚至无法登录。这次全国新闻联播节目监制赵军，编辑舒心、国敏、李阳、影静，主播玉雷、子文。更多内容请关注央广音频客户端中国广播以及中国之声实名微博和微信公众号。我不认识你，但我谢谢你。我不认识你，但我谢谢你。因为有你，让梦想变成了希望的模样。爱心成就梦想，中国福利一票。